这个视频我们来讲讲屈原的代表作《离骚》。离，通离，遭受的意思，骚是指忧愁，标题的意思就是我所遭遇的忧愁。从标题就能看得出来，《离骚》一定是抒情的了。屈原从自己的出生开始写起，我的祖先是历史上赫赫有名的高阳帝，我的父亲叫做伯庸，在那最吉祥的日子，我顺利的呱呱坠地。我的父亲看着我出生时的样子，就想给我取个好名字，最后给我取名为正则，取字为灵君，希望我为人正直，品格高洁。你看，屈原说起自己高贵的出生，美好的生辰，父亲的期望，心中是多么自豪。而接下来，屈原就要为我们揭秘他如何培养自己优秀的才能。护江离与辟芷兮，任丘兰以为佩。护，佩戴的意思。江离、辟芷、丘兰都是香草的名字。任，连缀，我披着幽香的江离和辟芷，又连缀起丘兰作为自己的配饰。咦，奇怪了，屈原一个堂堂男子汉，不是要培养才能吗？佩戴这么多奇奇怪怪的香草干什么呀？其实屈原是不好意思直接说自己多有才华，便精心挑选了这些气味芬芳的香草来象征自己美好的才华，这样的精心巧思真是令人佩服啊。屈原继续写道，欲鱼若将不及兮，恐年岁之不武鱼。欲，水流迅急，比喻光阴流逝得很快，不武鱼，不等我。屈原眼见着时光一天一天飞速地逝去，想到这个国家还有那么多事情等着自己去做，就忍不住担心起时间来了。为了早日实现理想，屈原更加勤奋地加紧修炼才能。朝牵匹之木兰兮，夕揽舟之宿马。牵，拔取，匹，山坡，木兰指木兰树，去皮不死，宿莽，香草，经冬不凋。屈原担心江离、辟芷这样的香草会随着时间的流逝而失去香味，特地每天天不亮就起身，清晨到山坡上去采集香味持久的木兰，傍晚还往小舟中采取经冬不凋的宿莽，以此象征自己加紧修炼才能的过程。你看，屈原一开始是多么渴望报效楚国，他自豪于自己高贵的出生，更抓紧一切时间培养才能。可他最敬爱的楚怀王却听信了小人的谗言，不再重用屈原。屈原的内心是多么伤痛啊！他说：“岂余身之担殃兮，恐黄鱼之败绩。”难道我是害怕自己遭殃吗？我是忧虑楚王的事业失败，我们的国家将惨遭灭亡啊！他的内心充斥着无数强烈的情感，期待、失望、忧虑、悲愤、彷徨，在整个离骚中，这些情感就如同黄河决堤，全部倾泻出来。离骚也成了我国古代最长的一首政治抒情诗。我们说屈原特别有才华，即使宣泄情感也要运用巧妙的文学手法，比如象征。离骚中江离、辟芷、木兰等香草名随处可见，这些芳香洁美的花草或象征理想，或象征才华，或象征高洁的品行，充分地展现出屈原的人格和志向。而这种手法影响深远，我国古代文人多喜爱梅、兰、竹、菊，就是学屈原，以这四种花分别象征傲骨、清幽、坚定、淡泊四种高贵的品质，还美称他们为花中四君子。正是由于离骚情感真挚热烈，表现手法高妙，一经问世后，当时就有很多人来模仿屈原写诗，著名的有战国的宋玉、汉代的贾谊等人。后来西汉刘向将屈原的作品和大家仿作的诗歌整理到一起，集成了我国第一部浪漫主义诗歌总集《楚辞》。正是有了屈原，才有了楚辞啊。关于屈原我们就讲这么多，现在快去答题抢金币吧。